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同在。今天我们要和大家分享的题目是这样的人请闭嘴。那么题目肯定和经文有关系，那么我们今天和大家分享的经文在提摩太前书第1章的第3节到第7节。经文不是很长，但里边的内容呢却是很有意思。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段经文是怎样说的。提摩太前书第1章的第3到第7节，我往马其顿去的时候，曾劝你仍住在以弗所，好嘱咐那几个人不可传异教，也不可听从荒谬无凭的话语和无穷的家谱，这等事只生辩论，并不发明神在信上所立的章程，但命令的总归就是爱。这爱是从清洁的心和无愧的良心、无伪的信心生出来的。有人偏离这些，反去讲虚浮的话，想要做教法师，却不明白自己所讲的、所论定的。那么这段经文事实上比较简单，但是呢，新约书信就有这样的特点，有些话，特别是使徒书信，有一些话文字上真的很简单，但是呢，如果你逐字逐句的去细细品味的话，你就会觉得其实有很多你还是不明白的。比方说今天我们所分享的这段经文，那么经文中所提到的异教是什么？荒渺无凭的话语是什么？无穷的家谱又是什么？神在信上所立的章程又是什么？所以说当你逐字逐句的去研经解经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有一大堆的问题。所以今天我们还是从头跟大家说一说这段经文都在讲些什么。但是在说之前，我觉得我们应该看一下不同的版本。我们看一下不同的译本之后，很多时候呢，一些问题可以变得相对比较简单一些。我们先看一下新译本这一段是怎么翻译的。如果你对照了新译本跟和合本之后，其实你会觉得新译本好像更容易理解。而事实上呢，有2方面的原因。第一，新译本的语言用的是现代语言，毕竟新译本的翻译呢，时间离我们更近一些。另一个原因就是新译本它更加贴切原文的意思。所以呢，我觉得我们在读经的时候，至少要把和合本和新译本相互对照着看，这样你比较容易更能了解圣经的原意。所以呢，我们还是先来看一看新译本。提摩太前书第1章3到7节，我往马其顿去的时候，曾经劝你留在以弗所，为要嘱咐某些人，不可传别的教义，也不可沉迷于无稽之谈和无穷的家谱，这些事只能引起争论，对于神在信仰上所定的计划是毫无帮助的。这嘱咐的目的是出于爱，这爱是发自纯洁的心、无愧的良心和无伪的信心。有些人偏离了这些，就转向无意义的辩论，想要做律法教师，却不明白自己讲的是什么，主张的又是什么。那么读过新译本之后，我们就发现其实很多我们在和合本中所看到的问题其实并不是问题，也就是说呢，新译本已经把它解释了。所以呢，现在我们再回过头来
逐字逐句的来了解一下这段经文。首先，这里使徒保罗提到，他在宣教的过程中，因为提摩太前书写作的时候应该是保罗的第4次宣教之旅，也就是第一次在罗马被囚之后，他从监狱里边出来，然后呢继续的旅行布道。那么旅行布道的时候，也就是说保罗要前往马其顿的时候，把提摩太留在了以弗所。这里保罗在书信中的语气是很平缓的，也是很客气的。他说，我劝你留在以弗所。其实保罗跟提摩太这种又像老师和学生又像父子关系这样的一种关系，保罗是可以直接要求提摩太的。但是呢，保罗仍然比较尊重提摩太，说我劝你留在那里。那么保罗把提摩太留在以弗所的目的是什么呢？因为保罗在之前的一次离开以弗所的时候，以弗所是全城的暴动。以弗所这个地方对于保罗而言，反抗是非常激烈的，所以说保罗是很难再一次进入以弗所了。但是呢，以弗所教会又有这样那样的问题，怎么去解决呢？他就留下提摩太去解决以弗所的问题。那么这里就很具体的谈到了以弗所当时有什么问题。这里边清楚的提到了以弗所教会是有几个人，他们在传异教。圣经中所提的异教并不是其他的宗教，圣经中所提到的异教都是其他教义的意思，也就类似于今天所说的极端或者是异端。今天我们讲，除了主流教派之外，有一些比较极端的教派，比如像比较极端的灵恩派，或者呢，很多人提到像小群，也就是昭会，说这些都是极端的教派。那么呢，还有些人说其他的有一些看上去比较像基督教的，但是呢，它是异端，比如说像耶和华见证人、东方闪电这一类的是异端。也就是说呢，他们名义上打的是基督教的牌子，但实际上传播的是错误的教义。所以说圣经中所提到的异教，总体上来讲还是在基督教的这个体系中，而不是另外的一种宗教。而今天所说的异教徒是区别于基督教以外的，比如像回教、佛教、锡克教、印度教，这个我们称之为异教。所以我们要清楚圣经中这一些名词指代的是什么样的意思。所以这里新译本呢，就把这个异教解释得很清楚。新译本中说，不可传别的教义。那么在当时来讲，传播其他教义的很多都是犹太背景的基督徒，或者是呢犹太背景的一些传道人，他们的教义和正统的纯正的基督教的教义是有差别的。至于差别在哪里呢？后边呢就提到了2点。保罗对提摩太说，你要嘱咐这些人要闭嘴，不可传播这些东西。而嘱咐这个词呢，其实也可以翻译成命令，就是说提摩太在以弗所教会就要盯着这几个人，你不可以乱说话，甚至呢你所要传讲的东西就闭嘴，就不要说。所以呢，这里保罗是清楚的知道以弗所教会中谁在传播这些东西，所以呢他一提这件事情，提摩太就知道了。那么在第4节中呢，又把这个事情继续的延伸，
因为我们在圣经的其他的书信中，我们知道当时初代教会很多犹太背景的基督徒所传播的是接近于犹太教的教义，而不符合基督教。比如像基督徒要行割礼、吃荤吃素的问题、嫁娶的问题，这都是一些犹太教要遵行的一些个律法。但是呢，他们又拿到基督教来。保罗说这样是不行的。那么也就是说呢，保罗要叮嘱提摩太说，如果有人传这些东西，你一定要让他闭嘴。除了这个之外，还有2个比较重要的事情，一个是荒渺无凭的话语，还有一个就是无穷的家谱。荒渺无凭的话语在新译本中，它的翻译是无稽之谈。也就是说呢，教会中有些人天天所传播的是无稽之谈。但是无稽之谈又是什么样的无稽之谈呢？那么经过查考圣经的原文，其实在这一段话里边，希腊文的原文更接近于是这些人在传播一些没有办法去印证的传说，也就是一些荒芜的传说。那么在初代教会呢，的确是有这样的情况。他们比如说在传播一些像以诺的故事、摩西的故事、以利亚的故事，总之呢，这些都是没有记载的，但是呢，他们却说的有鼻子有眼睛。包括今天的教会中也有这样的人。今天有的牧师喜欢在讲道台上讲一些圣经中没有的东西，特别是一些伪经，像以诺书、多马福音、犹大福音、玛利亚福音等等。那么那里边所讲的都是一些个荒芜的传说。我们就看到曾经有一位牧师在讲道台上讲以诺书中关于讲麦基洗德的一些事情，真的讲的有鼻子有眼睛的，但是这些都不是圣经中要告诉我们。初代教会就有这种人，他们喜欢讲那些你不知道的传说，传讲这些东西就会给人感觉这个人很厉害，这个人知道很多的东西。另外的一个情况就是无穷的家谱，因为当时的初代教会里边的一些个犹太人，他们喜欢呢把自己和一些历史上有名的犹太人能够联系起来，像各个犹太民族里边的像约瑟呀、大卫呀之类的，就是说旧约中你看到的比较闪光性的人物。他们觉得把自己和这些个曾经伟大的先人联系起来，好像自己就很属灵一样，好像自己就比别人要高一样。当然无穷的家谱有其他的解释，我觉得呢，其实这一类的解释呢，可能我认为最贴切一点，就喜欢把自己呢往名人的身上去靠。那么今天有没有这样的人呢？也有，说自己的教会历史多么的悠久，自己呢师从于某一个传道人，然后呢这个传道人又是他的老师是谁谁谁，总是喜欢把自己呢和一些个曾经的有名望的人要联系起来，可能这都是人的共性。那么你和一些个曾经历史上出名的人联系起来，能证明什么吗？他得救和你得救有什么直接的关系吗？就算你所在的教会曾经有多么出名的会友，多么出名的牧师，这跟你去天国又有什么直接的联系呢？其实是没有的。所以使徒保罗特别的嘱咐说，教会中千万要小心这样的事情。
因为这样的事情你没有办法去证实，也没有办法去证伪。所以说呢，当有人抛出来这样的事情的时候，大家只会去争论，并不发明神在信仰上所立的章程是什么意思。新译本的翻译是，对于神在信仰上所定的计划是毫无帮助的。今天你知道麦基洗德是从哪里来的，又到哪里去了？你知道以诺与神同行300年，这300年中又做了一些什么事情？是不是对你的信仰就有特别大的帮助？是不是说如果你不知道这些事情，你对于神的信心就失掉了？好像不是这样。也就是说，那些荒渺无凭的传说，以及呢那些无穷的家谱，很多时候在你信仰上其实并不会起到什么样的好的作用，或者是说呢，对于你建立对于神的信心并不是特别重要的。你知道也好，不知道也好，这是真的或者是假的，这跟你的信仰的根基以及你信心的建立并不产生直接的关系。所以使徒保罗对提摩太说，你要盯着教会中的这几个人，千万就是让他们闭嘴。但是呢，从第5节开始，话锋又转了。保罗说，嘱咐的目的是出于爱，也就是说，你去教导他们，你去命令他们，并不是为了命令而命令。今天有很多人在教会中的教导，或者是说教，或者是劝解，它并不是出于爱。很多时候我们在教会中，如果有牧者教导我们，或者是有长老有执事来找你谈话的时候，它并不一定是出于爱，它可能是出于一种指责，或者出于他个人的一些什么样的目的。他可能觉得你破坏教会的团结，或者是呢在教会中有什么样的隐患，但是他对你的教导并不是出于爱的。保罗说，所有的这些归根结底都是出于爱才可以。提摩太做这些事情，你要出于爱，你要出于纯洁的心、无愧的良心和无伪的信心。你只有以这个为起点，你才去说教他们，而不是为了命令而命令。虽然教会中有些人他是偏离的，他们陷入这种无意义的争论，甚至呢有些人他天生他就是想去教导别人，但是呢他本身自己所领受的就是错误的，但是呢他还喜欢去说教，还喜欢去管一些事情。保罗说，你要教导这些人，但是教导要出于爱，要出于你纯洁的心、无愧的良心和无伪的信心。今天我们缺的就是这些。很多朋友在我的另外一个频道原来如此中经常的痛骂我，说我不该说这个，说我不该说那个。但是我们要知道的是，在教会中我们并不是说什么都不可以说，不是说不可以去争论，前提要出于爱。你的目的是什么？如果你做这些事情就是为了拆毁教会，就是为了让某个牧师的名声臭掉，就是为某个教会的混乱的这些事情让它去曝光，那么你所做这些事情，你的目的就是不对的。但是呢，如果你看到这样的事情，你觉得从你的内心很难过，你希望帮助他们，你希望呢让他们明白纯正的道理。如果你是出于爱的话，
你才可以做这样的事情。所以今天教会中一个不可以论断，就让很多人闭嘴了。但是那些讲不可以论断的人，你们说话的时候是不是出于爱？这个很重要。所以弟兄姊妹，我们真的要扪心自问一下，当我们在教会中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你是不是出于爱？是不是出于纯洁的心、无愧的良心和无畏的信心？同在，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见。